这就是莲花湖公园，一直想来看那个莲花湖公园这个白观音，终于来了。对面就是这个白观音，我们现在是在湖的对面观看的，这儿有个广场。莲花湖公园，非常大的一个广场。这个莲花湖公园是钓鱼爱好者的天堂，很多人来那儿钓鱼。天雾蒙蒙的呀，云雾缭绕的呀，黑压压的呀。这个莲花湖公园跟那个九峰瑶池还是蛮近的，10来公里，过来很快的，10到20分钟。现在我们走近一点去看一下这个白观音，我主要是过来看这个白观音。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于高林，欢迎大家收看我的视频。今天跟大家分享的就是在旁边这个莲花湖。刚刚带导航看了哈，莲花湖还是属于那个三坝那个清明村的。我们现在过去看一下那个白观音，走吧，近距离看一下这个白观音。莲花岛就从这里上去吧。这里面还种了很多这个藕，开荷花的时候应该很漂亮。这里上去就是观音这个广场了。蛮大的。应该有个10多米高哦。莲花湖里面的石桥，我们也逛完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。